今天我们来讲一讲娃哈哈这个商业帝国背后豪门恩怨的故事啊。上个星期的7月15号，也就是三中全会召开的第二天网上突然流传了一份辞职信。这份辞职信的署名是宗馥莉。宗馥莉大家都知道是宗庆后的女儿，同时呢，她也是娃哈哈这个集团的总经理，同时也是副董事长。那么这份辞职信怎么写的呢？他说由于上城区政府也包括其他股东，对他在娃哈哈集团内部履行职务的合法性提出了质疑，于是呢，他没法干了，怎么办呢？就辞职不干了同时呢，他也把这个结果通报给了杭州市的上城区政府以及全体股东。这个辞职信一出来一时激起千层浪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半年前的2月25号宗庆后离世，当时那送别宗庆后的人群那万人空巷因为宗庆后这个人虽然说是个资本家，是个首富但是呢，在民间的口碑特别好。生前的评价不值钱，死后才值钱。宗总能做到就是他人走了，老百姓就是市民能这么就记着他，就自发的过来了，一身正气上班来，两袖清风回家去。据他身边的人说，他每天的一日三餐都是如此，他简朴惯了，就连出差也是一个人。他一年的花费加起来，很多人可能都不信，因为不会超过5万元。勤俭节约都会有人才挣。同时呢，一个家庭，一个女儿，又是保卫民族品牌的民族英雄，同时呢又不开除自己的员工，所以当他去世的时候很多人自发的都去给他现场去送别。更何况网上很多人出于对娃哈哈的支持要买断娃哈哈的产品买娃哈哈的纯净水，买娃哈哈的 AD 钙奶形成了一波网络风潮。同时这种民族情绪聚集在一起的时候还直接指向了当时另外一个浙商所办的农夫山泉，也就是钟闪闪。很多人就说，他说你看看钟闪闪，你看看人家宗庆后，人家宗庆后一家是吧，一个家庭一个女儿，然后呢人家保卫民族品牌，你钟闪闪呢，你自己的儿子是美籍，你还好意思？水我只喝娃哈哈。你家吃饭就喝农夫山泉白养狼的水这也能喝？以后不喝这玩意儿农夫山泉有点甜。我天！别人我不管以后我只喝娃哈哈。这个农夫山泉，他妈的农夫与蛇不喝，重新给我换其他的，换娃哈哈。这种东西只配进垃圾桶，只配进下水道。但是你想想，不到半年的时间，这宗庆后的女儿宗馥莉竟然在娃哈哈集团里干不下去了，辞职了，要黯然离开，那怎不让人看起来有点伤感这么大一企业，谁把它搞垮了，谁都负不起这个责任。我告诉你你欺负人家宗姑娘人家孤儿寡母的可能拿你没办法是吧？但是你要是把企业给整垮了，我相信上面饶不了你老老实实本本分分的做自己该做的事，拿自己该拿的，管自己该管的，心太贪，你们还扛不动那话说回来其实这个关于娃哈哈在宗庆后去世的这半年时间里，还是发生了很多事情其实早在4月份的时候，网上就流传着一份就针对宗馥莉的举报信。这份举报信呢，有人说是内部披露出来的，那我们就不知道了举报信的内容比较惊悚。首先说宗馥莉在宗庆后去世之后，在娃哈哈集团内部开始整肃过去的那种遗老，一朝天子一朝臣嘛。过去宗庆后时代的那些老臣呢，都被他赶走了，他扶持自己的力量更严重的是，他们这举报信里说宗馥莉通过各种各样的手段侵吞娃哈哈集团的利润，在搞这个怎么说国有资产呢？为什么这么说呢？他讲了几个方面第一个方面说，这个宗馥莉他不仅仅是娃哈哈集团的总经理，同时他名下还有一家公司叫鸿盛饮料。这鸿盛饮料实际上是宗馥莉100%控股的平时这个鸿盛饮料生产什么呢？帮这个娃哈哈生产这个饮用水。那么现在呢，鸿盛饮料干了一件什么事情呢？他就把这个生产纯净水的业务外包给了外面的第三方，贴牌娃哈哈，然后呢再把这个生产好的娃哈哈的纯净水卖回到娃哈哈集团。那娃哈哈集团那不就急了吗？说你这样的话，
是吧？只有娃哈哈集团才有权利把这个商标的使用权授予给其他人。你鸿盛饮料又不是娃哈哈集团，你有什么权利授予其他人去搞第三方去生产去？然后呢，你让第三方生产之后，那钱都给了你鸿盛饮料，那这个钱高价卖回到娃哈哈企业，那娃哈哈的本该赚的利润不都被你鸿盛饮料赚走了吗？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说这个鸿盛饮料啊，现在准备跟外商合资啊，投产18条纯净水的生产线。那么这个纯净水生产线开足马力要生产纯净水啊。那么这个纯净水生产出来呢，也是娃哈哈的品牌。说据说预计1年的产值100亿元人民币啊。更过分的是，说这18条生产线的投资啊，还是娃哈哈集团垫资的12亿。那生产出来的呢，都是你鸿盛饮料的。那如果你这个100亿生产出来之后，那如果这个饮用水市场就这么大，那不就意味着娃哈哈商业帝国中间饮用水的这个份额基本都被鸿盛饮料给拿走了吗？这第二个方面。第三个方面，就说啊，这娃哈哈原先呢，人家是联销体，统购统销，但是现在这个鸿盛饮料啊，对整个这个购销体系也是上下其手啊。那么这个过程中间也把自己的利益安插进去了，那也导致整个娃哈哈集团的这个利益啊都被鸿盛饮料给侵占了。第四个方面还讲到说，娃哈哈现在还有一些主要盈利产品，你比如说八宝粥吧，现在鸿盛饮料都把它优先拿走了，拿走到自己这个企业去生产，开足马力，因为赚钱啊。但是呢，你这个娃哈哈原有集团的那些工厂啊，开工率就不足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他要优先保证自己的鸿盛饮料的利润和开工率，而是通过这种方式啊，他就把娃哈哈自己的这个商业集团的利益啊，都转移到了鸿盛饮料，说这是侵占国有资产。为什么说侵占国有资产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啊，娃哈哈集团的股份呢，实际上是国有股占46%，它的所有者呢是杭州上城区政府。那么呢，还有29.4%呢是中秋后持有，剩下呢还有24.6%啊是娃哈哈自己的工会持股、员工持股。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娃哈哈这个集团总体来讲还是一个国有企业，是吧？那你这把这个国有企业的利润都搞到自己企业去了，那你岂不是侵吞国有资产吗？所以这个时候啊，就有人就问这个杭州上城区政府，那这个钟富利的辞职是不是就是你们政府不让他干了？那杭州区上城区的财政局接到电话说，哎呀，我们都没听说这个事儿，不清楚。那就更令人奇怪了啊！按道理来讲，你钟富利辞职是吧？你不干了，那你杭州市的、你上城区的国资委，按道理肯定是应该知道，甚至介入啊，怎么连这么大的事情都不知道啊？于是有好事者又查了一下，说这个杭州市国资委下面有一家公司叫文商旅集团，这文商旅集团呢，查了一下去年的盈利啊，所有的投资收益加起来就有1个亿。但那就不对了，娃哈哈集团一年利润几十个亿啊，那他如果占比占46%的话，你想想分红，那得分个10个亿、8个亿，甚至20个亿，那怎么整个投资收益只有1个亿呢？所以又有媒体就挖说啊，其实娃哈哈集团呢，这国有股46%都是幌子，早就不对了。因为你去查，当年池宇宙啊曾经给中虚构写过一本自传，那本自传里就披露说，娃哈哈现在商业集团、商业帝国里面的整个国有股占比其实只有1.85%，表面上看是46%啊，那是看起来又让人有点云里雾里了。这到底这46%是真的，还是1.85%是真的呀？那到底这个杭州市上城区政府在娃哈哈集团里面是一个什么角色呢？整个过程看起来是扑朔迷离。紧接着又有人发现了，说钟庆后啊去世半年了，你看股份还没有转移。按道理来讲，你钟富利如果是钟庆后的继承人，那股份应该转移到你自己名下呀，那没有转，不正常啊。紧接着还有人发现，说整个娃哈哈商业帝国中间啊，钟庆后的股份没有转，但是其他人的股份发生了一些变更。他们就发现啊，陕西的这个娃哈哈的集团，还包括这东北的好像一家娃哈哈的集团，出现了一个新的股东的名字，这个名字叫钟继昌，还有一个叫钟杰利。那么这个股东同时并列的还有一个叫杜建英，这几个名字。还有人发现，还有一个地方竟然出现了英文的名字啊，这个名字叫杰克钟。这杰克钟很快又有人讲了，这杰克钟一看就是外国人呢。那么这个杰克钟到底是谁呢？
有人就说这个钟啊，其实就是钟继昌。这钟继昌又是谁呢？这钟杰利又是谁呢？所以就整个这一个围绕着娃哈哈这么一个商业帝国啊，过去半年所发生的纷纷扰扰，那可以说啊，终于构成了一幅啊重新进入公众眼中的一个商业图卷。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娃哈哈背后的商业帝国后面的豪门恩怨的故事啊。这话啊说起来有点长啊，我们要从头说起啊。就1987年的时候，宗敬后呢，就是回城之后开始创业。他创业呢，先是承包了一个校办企业。他那个校办企业呢，当时有300多人啊。他当时一年要求的利润额是10万块钱。据说宗敬后当时是借了14万块钱啊，然后开始承办起了校办企业。承办起了校办企业，一开始卖冰棍很凄惨啊。在88年的时候，宗敬后做了一件事情，他就找到了一个大学的老师啊，让他对方开发出一个配方。就叫这个娃哈哈的营养口服液啊。据说那个老师当时一开始还不愿意跟他合作，宗敬后这个人大手笔啊，他把政府分他的房子，3居室的房子直接送给了那个老师，结果人感动了，给他开发出来了一个叫娃哈哈口服液。味道怎么样啊？好喝。娃哈哈是天然食品对孩子们的联合贡献。开饭了！开饭了！谁吃面包？我要！谁还吃馒头？我要！小祖宗，你可让我怎么办呀？喝了娃哈哈，吃饭就是香。喝了娃哈哈，吃饭就是香。这个口服液上市之后，一炮就打响了。1988年的时候，一年据说就销售了400多万，那个毛利率是非常高的啊。到了1991年的时候，在杭州市上城区政府的主导下，这个娃哈哈呢就兼并了杭州市下面的一个罐头厂。这个罐头厂啊有2000多名职工，那是以小吃大的典型案例啊。据说当时啊，这些罐头厂的员工啊，被这个宗敬后这个兼并之后都不服气啊，大家都不愿意干呢。就是宗敬后到现场就跟大家讲，那些员工就讲了，是吧？那你这个我是国有企业，你是校办企业，是吧？宗敬后就跟他说我保证半年之内给你扭亏为盈，然后大家干有奖金。过去的那些人的员工一个月20-30块钱，奖金5块10块。宗敬后上去之后，每人的奖金说干得好的都拿到100-200块，所以很快就安抚了大家。在3个月的时间里头，就把这罐头厂啊改造成了它的营养液的这么一个生产车间。所以它的整个商业步伐就进入到了快车道。在这个1991年之前的前一年，当时顺风满帆的宗敬后啊就已经想到说，企业发展啊要搞一些高素质的人才，因为他自己的文化程度不高啊。那校办企业里头那些员工呢，文化程度也不高，他就在社会上开始搞起了招聘。这个招聘过程中，他就希望能招聘一些大学生。这招聘企业发布之后啊，那就有不少人来应聘呢。这应聘的人中间有个人叫杜建英。这杜建英啊，当年25岁啊，他是浙江大学毕业的，是搞那仪器分析的。他毕业了3年了，在一家国有企业里头做技术员啊，每天百无聊赖，上班就是看报纸、喝水、嗑瓜子儿，闲呢是蛮清闲的，但确实呢也没什么意思啊。所以他看到娃哈哈招聘的时候啊，那娃哈哈当时已经很生猛了，据说号称是一年的营业额已经有差不多1个亿，所以呢，杜建英呢就决定去应聘。那么当时的宗敬后啊，就把这些报名应聘的这20多个人呢，就召集在现场，让他们开了一个会，说面对娃哈哈现在的情况，你们大家谈谈自己的想法啊。那么每个人七嘴八舌的就开始讲他自己的想法。据说宗敬后那一天开会的时候啊，还穿了一个圆领衫，穿了一个拖鞋就去了啊。那么杜建英啊，在现场肯定也是发了言，据说是开完会之后没多久，这宗敬后就给杜建英亲自打了电话。说你10天之内啊，就到我们这工厂来上班吧。杜建英啊，当时啊一听挺高兴，就找自己的领导啊说办调动手续。因为当年啊，娃哈哈是国有企业嘛，那领导就不同意呢，这杜建英啊就说是要辞职，领导也不同意。结果人杜建英豁得出去啊，直接走了，不要了，干部身份不要了。要知道那个年代，如果你自己自动离职，意味着你大学毕业生的这个干部身份就没有了。杜建英当时也豁得出去，直接就找到了宗敬后去报道去了。据说宗敬后啊见到他的当天就跟他一起啊去找一个台商去谈判去了，一直谈判到晚上10点多。
这杜建英他们家里还以为他被骗子骗走了呢，说这么晚还不回来呀？至此，杜建英啊就跟这个钟庆后一起开始干啊。96年的时候啊，这杜建英呢跟钟庆后的第一个儿子，也就是钟继昌，就在美国出生了。那98年呢，又生下了第二个儿子，叫钟杰利。那很多人不是奇怪了吗？这熟悉钟庆后的人都知道，他的太太名字叫施幼珍吗？他的女儿那不是叫钟富丽吗？是没错。但是这个钟富丽的妈妈叫施幼珍呢，跟这个钟庆后啊，据说啊那个阶段呢感情不是特别好。最主要的原因啊，就是因为这施幼珍只给他生了一个女儿，而钟庆后这个人呢，这封建帝王思想也比较重啊，就一门心思想要儿子。所以呢，他那个时候啊，当然了，那企业里头女的员工也比较多啊，据说啊，然后他也经常跟这些女员工之间有一些革命感情啊，然后呢，这个也很正常啊，因为毕竟嘛，企业家嘛，很成功啊，是吧？他一门心思想要儿子，所以后来呢，就跟这个杜建英啊好起来了，给他生了一个儿子。这个儿子和姑娘都是在美国出生的，拿的是美国国籍。然后就在那一年96年的时候呢，那么他的第一个女儿，也就是钟富丽呢，也到美国洛杉矶去读书。读书期间，其实他在美国的监护人就是杜建英。据后面这个杭州市很多人跟我们讲啊，实际上这个施幼珍呢，后来跟钟庆后还是离了婚。两个人离婚之后呢，这个杜建英啊跟这个钟庆后啊，后来在美国登记又结了婚，但是这个婚姻状态始终啊没有大张旗鼓的公布，但是在娃哈哈内部是尽人皆知，是吧？每个人都知道，因为杜建英后来跟这个钟庆后这种关系之后呢，他就当上了娃哈哈的党委书记，同时也是娃哈哈这个总裁办公室的主任。娃哈哈我们都知道，它是个扁平化管理的方式，连个副董事长都没有，连个副总经理都没有啊。平时都是那些人直接跟钟庆后汇报。钟庆后接受我采访的时候，我也讲了嘛，每天早上7点钟到晚上12点钟来上班，上班的过程中都是大家直接向他汇报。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总裁办公室就变得非常重要，也就是杜建英这个角色非常非常重要。应该说这两个人呢合作之后，整个娃哈哈的商业帝国开始突飞猛进的发展。到了1996年的时候，对于娃哈哈来说发生了一件大事，就是娃哈哈跟法国的这么一个饮料集团达能啊，就双方达成了协议，成立合资公司。达能啊，在国际上是知名企业，当时能够看上娃哈哈，那确实也是非常了不起啊。所以当时合资的协议是这么规定的啊，要达能出资4500万美金，然后成立一家合资公司啊，不是一家了，好多家啊。这合资公司呢，达能占股51%，同时呢，达能再给就是娃哈哈5000万人民币的品牌这个购买费用。于是呢，娃哈哈这个品牌就交给了合资企业，就属于合资企业了啊。但是呢，达能对整个娃哈哈的生产和经营不关心，他们只做财务投资，就是还是你钟庆后管啊。那么双方就签订了这么一个协议啊。但是这个协议签订完之后啊，出现了一些问题。首先就是这个商标啊转让协议，后来国家商标局没有批。为什么没有批呢？国家当时商标局就说了，说这是民族品牌，不能转让，不能转让到合资企业。合资企业里头那个外资占股51%啊。当年那个时代，那么对这样的呼声还是非常多的。那当时中华牙膏还记得吗？中华牙膏就是因为转让给外商品牌了，是吧？后来大家都认为这不应该。中华牙膏现在你看在市场上你看不到了吧？当年的中华牙膏一开始还是一个很大的国产品牌啊，结果由于跟外商合资之后就没了嘛，所以国家商标局不批准这个达能跟娃哈哈之间的商标转让协议。那后来呢，娃哈哈没有办法，就跟达能签订了一个这个补充协议。这个补充协议呢，就是在相当长的时间内授权这个合资企业啊使用娃哈哈的品牌，授权的使用。同时呢，这个授权这个使用的合同里头呢，有一些竞业条款。什么竞业条款呢？就是这个品牌啊，只有这个合资企业才能用。其他人什么可以用呢？有2个条件。第一个条件，你必须是娃哈哈的供应商，你可以使用娃哈哈的这样的一个品牌。第二，就是你使用这个品牌的时候啊，你不能跟娃哈哈的主业之间存在竞争关系。也就是说，我生产纯净水，我生产八宝粥，你呢，你要是生产服装可以。你说服装你打个娃哈哈没关系，因为这2个品类之间没有竞争。假如说你也是搞纯净水的，那就不行了，这就叫竞业条款。双方就签订了这么一个协议啊。于是呢，这个达能跟娃哈哈的这样的一个合作就开始了。因为当年你别看了，4500万美元是个大钱，
所以有了这笔钱的加持之后啊，娃哈哈就加速了全国布局，开始迎来了这个在全国性发展的进入了快车道。要孩子健康，我相信娃哈哈 AD 钙奶，维生素 AD 和钙能保护眼睛，帮助骨骼生长，孩子健康我就放心了。娃哈哈 AD 钙奶。但是到05年的时候啊，达能啊就发现有点不对。什么不对呢？一开始啊，就他们派了一些财务总监到这个娃哈哈去啊，那毕竟是合资企业嘛，董事会有席位嘛。结果呢，他们到了这个娃哈哈，连商业报表都不给他看，搞了一些市场总监，还有什么研发总监，到那地方也都被中信会给赶走了。然后呢，这个达能就发现啊，这娃哈哈就他搞一些小动作，搞什么小动作呢？他说娃哈哈在自己的这个合资公司之外啊，他又搞了很多其他的这个企业，这些企业呢都使用娃哈哈的品牌，都是娃哈哈授权他们使用的，而且他们生产的内容啊都是纯净水，都是营养液，都是钙奶。那你想想，那这个不是对这个合资公司你构成了非常大的这个竞业关系吗？你侵害了合资企业的这样的一个利益吗？而且授权过程中间竟然都没有收授权使用费。那么那些公司是干什么的？谁成立的呢？原来啊，这些公司啊全都是宗庆后自己家族成立的。他们呢，首先是在那英属的维尔金群岛成立了一些离岸公司，还有美国下面的什么开曼群岛也成立了一些离岸公司。这些离岸公司呢，又在国内成立了合资公司。成立了合资公司之后呢，然后这些合资公司来为这个娃哈哈生产纯净水，生产八宝粥，生产其他的营养液，然后再卖给娃哈哈企业，有的自己直接卖。最典型的就是我们前面提到那个宏盛饮料。这个宏盛饮料啊是1999年成立的。这宏盛饮料的股份大家可以查一下啊，它的叫恒丰投资。这恒丰投资的股东呢，就是在维尔金群岛成立的。那么据说股东穿透的结果啊，它的股东的这个代表啊就是中富力。据说呢，这是宗庆后啊为中富力最早成立的一家公司。那除此之外，一共有87家，这87家的所有的这些企业都是宗家自己控制的，都是由境外这些大部分都是境外的离岸公司控制的啊，然后控制了整个娃哈哈这个生产的上游的研发、下游的生产和销售。那么整个娃哈哈集团就差不多被架空了。那么到了这个2005年的时候啊，据说是这些表外循环的这些企业总资产已经有56亿，一年的利润呢有10个亿。那达能一看这不对呀，于是呢就找娃哈哈商量，说啊，你这些表外企业啊侵害了咱们合资公司的利益，要不咱们谈一谈，我再出一笔钱，把你这些非合资企业都给收购了。他就出价了40个亿人民币，收购这些公司的51%的股权。双方在2006年的12月份算是达成了这个协议。但是转过年来的到2007年的1月份，这宗庆后就反悔了，不干了。那么双方呢就因为这件事情发生了纷争啊。到2007年的3月份，宗庆后啊在北京啊新浪直播间里头就公开了这个消息，就说他要保卫民族品牌，说这个达能啊当年跟他签署协议的时候有很多合同陷阱，让他自己呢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掉进了这个陷阱里。现在他要站起来跟达能干到底。达能当时呢就一脸懵啊，说这不是签好的合同吗？这品牌是属于这个合资企业的，然后你自己悄悄咪咪的成立了那么多宗家自己的企业，然后又生产纯净水，然后你赚了钱又不给我们合资企业，这怎么变成民族品牌了呢？当时达能啊亚洲有一个人叫范义谋，这个人就说，他说宗庆后这个人虚伪，他天天说保卫这个民族品牌啊，但他自己家里头啊成立的离岸公司都在那个维尔金群岛，企业都是外国的呀。你宏盛饮料你其实是个外国企业啊，那你宏振投资都是外国企业，你这个恒丰投资都是外国企业，怎么跟民族品牌之间有关系呢？然后你一方面用外国企业在中国成立合资公司避税，同时呢你又说娃哈哈是民族品牌，你这虚伪啊。所以当时啊达能也说要让这个宗庆后在下半辈子在监狱里头度过终身。那当时宗庆后也不含糊啊，给这个达能发的传真啊，就说他说现在这个时代
已经不是八国联军那个时代了，是吧？中国人民已经站起来了，我要跟你们干到底，你不要用这种口气跟我们讲话。所以双方就展开了一场长达3年的法律攻防战。这场法律攻防战是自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后啊最大的一批中外之间的商战。这个诉讼啊有上百起啊，这诉讼的地点有包括中国、有美国，然后有香港，还有这个欧洲，还有瑞典等等啊，一大批啊。这诉讼大概分为几类啊？因为这里头双方核心的争议有2点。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娃哈哈的品牌是属于谁的；第二个呢，就是这个非合资企业的归属问题。双方围绕着这些内容啊，那么展开了一大堆诉讼。首先呢，达能啊，在瑞典的斯德哥尔摩的仲裁院把这个娃哈哈中青后给起诉了，就要求进行仲裁。然后紧接着呢，在美国起诉了中青后的一些企业，然后呢，又在这个欧洲冻结了一些中青后的资产，同时在国内也发起了诸多诉讼。但是在国内的这些诉讼啊，达能啊几乎后来都败了。关于商标权的归属问题，搞行政诉讼，也包括在杭州那个地方搞仲裁，最终达能都败诉了。但是在境外诉讼的情况就有点复杂了，就牵扯出来了很多其他好玩的信息。首先牵扯出来的第一个有趣的信息是什么呢？就是钟敬后整个他们的家族偷税漏税。钟敬后啊，当时不是说自己是布衣首富吗？一个月的工资啊只有3000欧啊，一年的补贴只有10万欧啊，那太清廉了，对吧？然后据说啊，奖金呢是1年利润的1%，啊，这个也不多啊。那么从统计下来，从1996年到2005年、06年这10年间，钟敬后拿的这个奖金呢，也不过只有7000万人民币，那一年几百万人民币嘛，不多。但是没想到他跟达能撕破脸之后，达能就披露出来的信息啊，说钟敬后有大笔钱偷税漏税。怎么回事呢？原来啊，钟敬后啊跟达能啊在合资的时候还签署了一个秘密条款。这个秘密条款啊，此前是从来没有公开的。什么秘密条款呢？就是钟敬后当时跟达能合资的时候啊，娃哈哈还是一家国有企业，100%的国有企业，是杭州市上城区政府出让了51%的股份给了达能。那么虽然在99年啊，当时啊企业改制的时候，钟敬后拿到了29.4%的股份啊，但是在96年的时候，它确实就是一家国有企业，所以钟敬后对于国有企业中间的1%的奖励他看不上。于是呢，他就跟达能签署了一个补充协议，秘密的条款啊。这个补充协议呢，就规定达能每年在以服务费的形式，包括股份回购的形式，再给了一笔钱。这笔钱呢，可远远超出那1%的奖励啊。据达能提供的资料显示啊，这些钱是多少呢？一共是7000万美金。这7000万美金呢，都汇到了在香港钟敬后他们的账户里啊。一共汇了4个人，第一个是钟敬后，第二个呢是杜建英，第三个是石有贞，第4个呢是钟富利，都是他们家的大房和二房啊，也包括孩子这些账户里头。其中汇给钟敬后账户呢是5000万美元，汇给其他3个人账户呢是2000万美金。那这个钱呢，钟敬后从来没有申报过，这是问题的关键。他既没有在中国申报，也没有在美国申报。他为什么要在美国申报呢？因为钟敬后啊，在上个世纪90年代的时候，给全家全部办好了美国的绿卡，他是准备移民的。那当然不奇怪了啊，因为中国的很多企业家通通都是办绿卡嘛，而且他的孩子全部生在美国，还拿着美国的护照，包括他女儿虽然生在中国，就是钟富利，其实拿的是香港护照啊。所以呢，钟敬后有义务向美国报税，因为美国这个国家是全球征税的，你只要有美国的绿卡，那么你在全球范围内所有的收入都得报税。那这个一举报，钟敬后就慌了，对不对？他就连忙在国内先补税，给那个上城区政府啊补了2个亿。据说当时啊，这件事情在国内还引起了非常大的纷争。为什么呢？因为钟敬后偷税的数额啊，已经远远超过了刑罚的最低标准，按道理来讲应该抓起来判刑。但是当时杭州市政府啊，对这件事情就是跟钟敬后的关系比较好嘛，就迟迟不愿意办。后来是在国家税务局督办的情况下，才让他补交了税款。那补交税款之后也就没事了。但是美国税务局可不含糊啊，最后就直接给钟敬后发来了一个税单。这个税单里头呢，要补交1600万美金的税，还有300万美金的罚款。钟敬后当时一看到傻眼了，在杭州都已经补过了，在美国你还要再补，是不是？但是按照美国的税法规定，你这个两国之间如果抵税的话，3年之内有效，过了3年就不能抵税了，你还要在美国交。
而且你在国内交完之后，跟美国之间抵扣还要看你是实际收入高低。那宗庆后就觉得冤呐，不愿意交这个钱呢，就跟美国的税务局打官司。打官司，宗庆后的理由是什么呢？他说啊，我当年拿这个绿卡呀，其实啊，美国的绿卡规定，在美国1年居住要超过180天。他说我根本没有住那么长时间。他说看了一下我的记录，我过去几年啊，短则就是几天，长的最长1年就住了40天，所以绿卡早就失效了，所以我就不算美国的永久居民了啊，所以你不能收我的税了。但是宗庆后的这个理由确实是不成立，因为按照美国的移民法的规定啊，就是你这个绿卡的放弃程序，你比如说你到了海关，人家裁定你无效了，要当场给你检掉吊销。如果没有经过这样的程序，或者你退回，你即便是拿着绿卡，你即便绿卡失效了，你这个税也得交。所以最后啊，宗庆后没有办法，在美国呢又补交了2000万美金的税啊。所以这之后，宗庆后也疼啊，于是就把美国的绿卡给退了。据说是这个钟富立当时也有美国国籍，也退了啊，这是交起税来实在太可怕了啊。但是他的儿子和姑娘，其他那几个儿子和姑娘啊，那由于在美国出生的，那还是美国的国籍，也就是宗继昌和宗杰利啊。那么紧接着还牵扯到另外一件很好玩的事情，就说这个宗庆后啊，当时在美国成立的有公司，这成立的公司啊，他当时还采取了一些非常欺骗的手段，就是被这个达能给查出来啊。什么欺骗的手段呢？说这公司里头啊，说有这个股东叫陈仲华啊，好像还是法人代表啊。这陈仲华这律师就找他说你是不是跟这个宗庆后在美国成立公司了？这陈仲华说没这回事啊。这陈仲华是谁呢？陈仲华是宗庆后的一个供应商，是一个建筑供应商。当时为了签合同，给这个宗庆后提供了护照，还包括他的一些身份资料。于是呢，宗庆后就拿着陈仲华的资料，在美国直接注册了公司，还注册了5家。这陈仲华律师找他过来说，他一脸懵啊，他说我根本不知道我在美国还有公司啊。结果这个达能就在美国起诉宗庆后，也包括他的公司啊。这个过程中间，美国的民事审判过程中间挺有意思的，就是在审判过程中一定要找当事人录口供。录这个口供的时候呢，有自己的律师在，也有对方的律师在，你自己必须宣誓说你自己本身是讲真话，如果你讲假话，你就相当于藐视法庭，有可能承担刑事责任啊。所以当时啊，那达能那边的律师啊，跟宗庆后这边的律师就在香港找这么几个人来录了口供，施幼珍、钟富立，也包括啊，就是当时他们公司里的有王红梅这几个人啊。但是当时啊，宗庆后他们这个家族估计是对美国的法律也不太熟悉啊，在回答律师提问的时候就有点信口开河了。所以律师当时就说当时施幼珍回答的问题，第一，前后矛盾乱讲，是吧？第二呢，对一些关键的问题啊闪烁其词，不愿意认真回答。第三，回答的内容跟当时中国方面提供的工商资料明显不符。那当时这个问题啊，就是很严重啊。这宗庆后这面请来的律师啊，也就是施幼珍他在旁边的律师啊，他其实啊看着也不对劲啊，就及时终止了这个口供，不能再讲了，再讲要出事儿。后来这个官司在美国开庭的时候啊，那个律师当庭就说啊，我不干了，我不代理这个施幼珍他们的官司了啊。这种事情在美国的诉讼过程中间也是非常少见的。你既然接受了委托，你不能随便退出啊。一般来说，随便退出就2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跟当事人之间有利益冲突，第二种情况就是当事人的诚信有问题，你向律师隐瞒重要事实，律师不干了。所以这个事情呢，当时啊也在媒体上引起了不大不小的这样的一个纷争啊。那么双方围绕着这样的一个官司诉讼啊，应该说在国内娃哈哈是占了上风，在国外总体来讲啊，娃哈哈是落了下风。但是双方啊这个法律战打了2年之后啊，然后不可开交啊，最后这件事情最终的解决是中法双方政府介入之后才得以解决。萨科齐访华跟中国政府高层啊谈，双方呢就促成双方尽快重新回到谈判桌上。于是在2007年的时候，双方又重新坐到了谈判桌。当时达能啊是说想要退出，一开始开价是12亿欧元，最后呢谈来谈去，在9月30号这一天终于达成协议，是多少钱呢？是3亿欧元退出了。那么整个达能投资就是娃哈哈这个过程啊，算是告一段落。
应该说达能啊这件事情之后对达能的影响啊是挺大的，因为达能你想想投资整个娃哈哈啊，一开始投资了4500万，后来呢又追加了一部分钱，加起来是1.2亿美金。这1.2亿美金投资了10来年，一共用3亿欧元回收过来，其实这个投资回报率还是很低的。至此之后呢，达能也差不多彻底退出了中国市场。它跟中国啊汇源果汁儿，也包括中国的蒙牛都有股权合作，但总体来讲，达能在中国市场上的合作啊是不算太成功的。而这个娃哈哈的宗庆后呢，经过达能这一战呢，算是一战成名，那它成为了一个维护民族英雄的这么一个象征啊。那么宗庆后也因为达能这一战呢，他的个人资产呢也开始爆棚，从133亿一下涨到了433亿。为什么呢？因为当时达能退出的这1%的股份呢，并没有退回到杭州的国资委，而是退回到了宗庆后自己所持有的一家公司，这家公司叫宏振投资。好，我今天就先讲到这里，明天我们接着来讲啊娃哈哈这个商业帝国背后豪门恩怨的故事啊。你欺负人家宗姑娘啊，人家孤儿寡母的，可能拿你没办法是吧？但是你要是把企业给整垮了，我相信上面啊饶不了你啊。据他身边的人说，他每天的一日三餐都是如此。他简朴惯了，就连出差也是一个人。他1年的花费加起来，很多人可能都不信，因为不会超过5万元。勤俭节约应该都会悠然财政。